公司自主研发生产的新一代双层滑动式 CVD 管式电炉，专为石墨烯等高端材料研发定制，适用于高校企业研发场景。系统采用模块化双层设计，7层化3温区独立控温，最高温度达1100度，精准稳定。配备西门子智能控制系统，触摸屏操作，实时监控温度与真空度，高纯度适应强广，滑动式结构配合滑归于坦克链，配件平稳，精准定位，高效完成石墨烯等材料的晨期工艺。整体设计结构紧凑，双工位并行实验，大幅提升科研效率。CVD 管式电炉技术用精密工艺，黑洞科研进步。